提到新加坡，你会想到什么？可能想到繁忙的樟宜机场、高楼林立的 CBD， 还是一片片浓密热带绿化？这些背后都有一个共同的东西在支撑电力。没错，新加坡是一个没有煤矿、没有油田的小城市国家，却能保证城市繁荣和社会运转，其中电力供应从未掉链。但当你了解到我们 95% 的电力依赖天然气发电，而这些天然气几乎全靠进口，你会觉得还能放心睡觉吗？能源危机、气候变化、需求齐整，新加坡的能源版图已经站在十字路口。这些问题不仅关乎国家安全，也直接影响你我的生活。这时候核能突然成为一个备选出路，那我们到底要不要拥抱核能？今天的视频，我们将从能源现状、核能的安全性到达对普通人的影响，层层展开。这会是一个涉及每个新加坡人未来的大问题。第一章，为什么新加坡突然认真看待核能？我们先来看看为什么一个在天然气发电上占据优势的新加坡突然开始讨论核电站这件事。核能这个原本让人既好奇又敬畏远之的词汇，并不是一时的潮流，而是出于新加坡能源安全的重大考量。过去10年间，新加坡的能源政策经历了巨大的压力测试，尤其在2022年全球能源危机中，天然气价格暴涨，电价1年内上涨超过 30%， 批发市场甚至一度出现电价调涨暴跌的混乱局面。为什么会这样？主要原因是新加坡 95% 的电力高度依赖天然气发电，而这些天然气主要从马来西亚和印尼进口，导致我们在国际能源市场波动时缺乏议价能力。同时，数据中心、AI 服务器、氢能制备等产业崛起，可能让电力需求在2030年代翻倍。太阳能和风能真的能解决问题吗？受限于新加坡狭小的国土面积，太阳能即便做到极限，也只能满足 30%到40% 的电力需求，风能开发更困难，依赖天然气风险大，清洁能源仍不够。核能是否可能成为新加坡能源组合的一部分？第二章，新加坡核能研究的真实进度。核能听起来像是未来科技，但你知道吗？新加坡研究核能的问题已经不是1天2天了，这个过程比你想象中要早，也要稳健得多。从2014年起，新加坡政府就投了6300万新加坡元展开核能可行性研究，这是出于对未来能源紧张形势的长期考虑。这些研究不仅局限于技术支持，还包括国土环境下建设核电站的潜力评估。到了2022年，新加坡核研究与安全学院 SRNSA 正式成立，目标是新加坡不仅积极研究核能，还为东南亚区域可能的核安全合作建立一个本地化研究支持平台。更加值得关注的是，2024年新加坡将聚焦研究小型模块化反应堆 SMR， 这种新型反应堆是针对狭小空间、低电力输出需求设计的核能解决方案，非常贴合新加坡的实际情况。而在全球范围内，核电已经具备了深厚的经验积累。目前，全世界约有超过450个核反应堆安全运行，总运行时间超过2万反应堆。第三章，核能的3道安全锁能不能让新加坡人放心？了解研究很重要，但更重要的问题是，核能真的安全吗？尤其是像新加坡这样高密度居住的环境，让我们看看对安全问题核能有哪些确切的保障。确保核安全不是靠单一技术，而是全覆盖式的层层防线。我们将其称为3道安全锁。首先，核电站的运营者必须有极强的技术能力和操作经验。训练核电操作团队需要5到10年的准备。以芬兰的核电厂为例，他们每一位操作员都需要通过数千小时的模拟操作训练。其次是双轨制管理。简单来说，发电团队与安全评估团队完全独立，比如英国核电站的这种管理制度，两者相互监督制衡，没有人能操控全局风险。最后是独立监管体系。欧美的核能管理需要通过像美国核管理委员会 NRC 这样的独立机构审批，负责从草图设计到废料处置的全程监管。第4章，核能落地对新加坡人的生活意味着什么？就算核能安全可控，它真的和你的生活有关系吗？其实核电和你有很直接的关系。首先是电费问题，核能的稳定性大大高于天然气。全球数据显示，核电运营的成本范围在60至110美元 MWH， 波动远远小于天然气市场。而对于新加坡来说，即使核电最终并不比其他能源便宜，却可以极大避免国际能源价格暴涨暴跌带来的冲击，让电价保持平稳。其次，核电的引入也可能开辟全新的就业机会，从核电站的建设工程到运营维护，数千的岗位需求将带动一整个产业链，比如核工程、放射科学、安全检测等领域。如果新加坡具备技术领先能力，也可能成为东南亚核能合作与监管的中心，这将是未来难得的经济机遇。还有一个无法绕过的问题，核电站建在哪里？如果新加坡发展核电，最有可能的方案是设置陆上小型反应堆，靠近工业区，或者投入成本建造离岸浮动核电站，将电站设置在远离城市人群的公海海域。但这一切的核心并不在放在哪，而在于安全的技术和监管体系。第5章，区域视角，为什么不研究核能也不行？如果你现在还有疑问，为什么不继续依赖天然气，或更快拥抱可再生能源？
那我们接着看看其他东南亚国家的行动，并思考一个问题：如果我们不在核能产业圈打卡，会有什么后果？目前，印尼、越南、菲律宾乃至泰国都已提出核能发展计划，并在积极研究核电站的可能性。国际能源署预计，东南亚的能源需求到2035年将增长60%。谁能掌控能源供给，不仅意味着未来经济发展，还意味国家竞争力和话语权。所以，即使新加坡最终不修建核电站，它必须拥有核技术的了解能力、与国际核责任机构对接的能力，以及跨境和应急监管能力。所有这一切都不仅仅是如何选择一种能源，还有如何保护整个国家独立的能源利益和安全的维度问题。未来新加坡准备好了谁的未来？今天我们讨论了能源安全、核能研究以及它对社会的可能影响，但这趟旅程才刚刚开始。未来新加坡不一定会有核电站，但它一定需要具备核能的理解力和话语权。如果你是一个关心新加坡未来的人，如果你关注气候变化、能源安全，请一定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们你的想法。你支持新加坡发展核能吗？为什么？也欢迎分享视频，让更多人关注新加坡经济与环境的未来。更不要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见。